石谦等人一看四老爷的安国义中了邪药，人们都气坏了。三天的光景，四老爷子是愈发严重，看这样再耽搁几天性命难保啊。在忍无可忍的情况下，集合了人马二次来到沙石口，当然了事先得做好了防范，不过把这人呢重新调整了一下，麾下童子安藤娇帮着石谦叫阵，安藤娇眼都红了，心疼爷爷，说什么也待不住了，不骂两句他实在肚子都要爆炸了。石谦呢又安排了九尾龟陶宗旺跟着自己，一则陶宗旺是员猛将，二一则他有个特殊的本事，骂人不带重样的，嗓门也大，骂的也花了。石谦也为了出气，故此带着他帮兵助阵，其他的人埋伏在左右。这回离的比上次近点，眼望着寨墙寨门，他们就骂开了：“带了嗨！”我说遮天山的人听着，有带口活气的给我滚出来，赶紧叫上山贼出来送死，有种的出来，再不出来我骂他八辈祖宗。石谦一喊，安藤娇也喊上了：“出来，爹多娘小的祸呀，你们缺八辈五的德呀，快出来讲说明白，是谁出的损主意，把我爷爷害成那个样子，不出来我骂你的娘。”九尾龟陶宗旺扯开大喇叭嗓：“快他妈出来，再不出来我们挠一挠闯进王伯窝，一个不剩全给你们掏干净，连王八蛋也得砸吧喽，出来！”这仨人这一喊传出多远去，搂着兵听见了也没说话，撒脚入飞到里边送信去了。过了好长一段时间，石谦嗓子喊的都冒着烟了，再往寨墙上一看，人影晃动，站了一大排呀、啊。仔细一看，为首的正是赖皮僧宝元，上垂手金毛狮子前飞龙，铁掌踏山熊陆朗，下垂手金针道人司马良和其他的蝙蝠寨主。可是呢唯独不见上然威，大概上然威啊摸不开见人，躲在哪儿了？这石谦这么心里胡思乱想。正在这时，赖皮僧宝元说话了：“弥陀佛，石谦，你咋呼什么呢？吃饱了撑的，你想要干什么？”我说宝元呐、啊，我问你一件事儿，知之为知之，不知为不知，有什么你就说什么，有种的你说实话。我说我们四老爷子被放回来了，现在病倒在床上，人事不省，浑身浮肿，神志不清啊。据郎中给看了，说他中了邪药了。我说这事儿谁干的？哪个缺八辈无损德的干的？你要干了，你拍胸脯子承认，你算英雄好汉；干了损事不敢承认，你是缺德带冒烟。究竟谁干的？啊！他这一咋呼，陶宗旺祖宗奶奶就骂开了。安藤娇嘀噜嘟噜嘀噜嘟噜也骂难听的话。
赖皮僧宝元冷笑了一声，我石谦啊，你告诉你手下人骂没有用，解决什么问题呀、啊？你不就是提问题吗？问问谁给下的药吗？啊，对呀、啊。好，现在贫僧就答复你。这药当然是不是我下的了，因为我刚被放回来，能吗？我问问啊，各位弟兄，哪位干的事儿？我，嗷嗷一嗓子，石谦闪目一看，谁呀？正是最恨的铁掌踏山熊陆朗。陆朗像没毛大狗熊一样，比别人都高着半头，坨也大，声音也洪亮，就见他把熊脯子拍得啪啪直响。石谦，你要问谁干的？我干的，药就是我下的，诚如你所说，下的是邪药。你想想，哪那便宜事儿啊，走马换将啊，啊，让他先吃副药，你们领回去也空欢喜一场啊，怎么样，要归位了吧？那才好呢。不过爷爷手下超生，只给老安头灌了药了，摸着天肚签，不值得喝我这药，我没给他灌，大概他没事吧。现在听明白没？我再告诉你，这种药吃下去七天七夜准死无疑。现在浑身胖肿了吧，胖着胖着冒黄水，浑身上下全冒水，直到溃烂而死，那滋味才难受呢。石谦啊，我现在兜里带着解药呢，看见没？说着话，他掏出个红纸包来，在寨墙上一晃，看着没？这就是解药，就是不给你。听说你能偷，你偷偷试试，来，金山来偷来。你要真能从我怀里把药偷出去，把安良安国义给治好了，那我就服你，我跪在你面前给你磕仨响头，你看好不好？要没这本事，你们就给老安头办后事吧。大伙全听得清清楚楚，黑旋风李逵一听，气得哇哇暴叫，忍无可忍。好杂种，你那心叫狗掏去了，爷爷跟你玩不了。晃车轮双足，撒脚如飞，往上就闯。你想那能到近前吗？宝元一看，冷笑一声，好好好，开弓放箭，啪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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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李逵一看坏了，让箭封锁了道路，根本上不去，没有办法，又退归本队。人们赶紧躲到树后藏身，怕被箭给射着。双方对骂没完没了，石谦一看怎么办呢，还得说几句。哎，我说你们听着，尚然威上哪儿去了？你叫他出来跟我搭话，是不是他没脸见人了啊？你叫他出来，今儿个不见着他，我绝不收兵。宝元冷笑一声，哦，要见大寨主，好啊，我知道大寨主好说话，他最听你的，你说什么他听什么，是不是？现在就叫你们见见面。大寨主请出来吧，到下边跟石谦见一见。从寨墙上抛下一宗物件，沉甸甸的一个包袱，因为离着远呢，砰当落到地上，咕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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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又咕噜出来四五丈远。石谦不知道是什么呢？哎，耍的什么花活呀？
那这和尚可够缺德的，我得多加留神。我和尚，我看看啊，不准你们放冷箭，谁放冷箭，我骂谁的祖宗。他仗着胆子溜过去了，伸手把包捡起来，转身一溜又回来了。众人团团围住，什么什么什么？石天就觉得这里不奇怪呀，赶紧把包打开，一层又一层，里边是油纸。把这油纸再打一看，呀，众人是瞠目结舌，全傻在那儿了。闹了半天，包里的包的是一颗血淋淋的人头，血肉模糊，发髻蓬松，瞪着眼睛，咧着嘴，好不吓人呐、啊！一看谁的脑袋？大寨主双躺无敌震遮天尚然威的脑袋，脑袋已经凉了，证明不是现在杀的。哎呦，这怎么事？怪不得尚然威没露面，惨遭毒手了。不用问，肯定遮天山的人耗子动刀窝里反，自相残杀，把尚然威给杀了。大伙儿猜的对吗？太对了，真就是这么回事。说书的一张嘴表不了两家的事儿。那么石泉众人就着杜迁、安国义回了村寨了。遮天山的人呢，哎，就着赖皮僧、宝元、金毛狮子、钱飞龙也回了聚义分赃厅。一开始本来没事，到晚上了，二寨主、大寨主设宴给他们压惊，抓住又放回来了。在酒席宴前都喝多了，这个酒这种东西坏事啊，说无酒不成席，喝一点点的酒嘛能舒筋活血，这倒是好事，但是酒要过量了，喝的太多了，那就是毒啊，那人就得受害呀、啊，起码来说神志不清，什么打仗斗殴啊，脾气暴躁啊，酒后生事啊，这种事情古往今来是屡屡发生。要不有的国家严令禁酒，不让喝，喝酒犯法，就怕酒后闹事儿。闲言少叙，书归正文。这尚然威、司马良执酒给他们压惊，就谈论起这件事儿来。尚然威呢，以大寨主的身份就拍他们，说你们不应该，没我的命令，你们私自下山攻打平安寨，谁让你们去的？你们多大的胆子？如果不贸然行事，你们两个人能被人家逮住吗？你们不被人家逮住，咱们遮天山能这么被动吗？看来坏事坏在你们身上，你们不是孩子了，简直荒唐至极。要这样下去，你们不配做山寨的大寨主。这两个人不爱听了，心说好不容易我们回来了，你干什么你？吹胡子瞪眼的。本来他们之间就有摩擦，谁也不服谁，今儿个借着这个酒劲儿，这两位寨主一拍桌子站起来了，商人呗，你干什么？你唬谁？你别觉得你是大寨主，我们不勒你这根胡子。我告诉你，为什么我们攻打平安寨，还不因为你吗？你要是当家人，能拿得起来替我们说话，我们能这么干吗？你胳膊肘往外拐，吊炮往里揍，你给水泊梁山的人打溜须，你给江南石老侠溜须拍马，你简直卖山求荣，你不配做我们的大哥。三说两说，越说话越难听，越说
双方气儿越高。后来动了五个叉了，金毛狮子钱飞龙抄家伙，赖皮僧宝元也抄家伙，双堂无敌震遮天也拽出宝剑来。司马良众人赶紧从中解劝，别，众位啊，都压压火，大哥你消消气儿，你们也不准吵吵，老三老四不行说了，不行说了，明儿个有话再说，明儿再说，就这样给压服下去了。第二天酒劲儿没散，这一见面又谈论此事，比昨天晚上吵吵的还凶。为此赖皮僧宝元就动了心计了，拉着金毛狮子钱飞龙铁掌踏山熊陆朗开了个秘密的会，既然已经抓破脸了，就抓破到底吧，不能凑合了。看着没，尚然威跟石谦那个热乎劲儿，再过几天把遮天山都得送给水泊梁山，把这一万多弟兄都得做礼物送出去。为了挽救遮天山，咱们呢就得下狠家伙呀，怎么办，把他干掉。你说这个人呢就是残忍的，到了关键的时候为了个人的利益不择手段。尚然威你别看吵吵，但这个人心还是好的，没加防范。就在那天的晚上，他跟老伴正在睡觉的时候，赖皮僧宝元、铁掌踏山熊陆朗、金毛狮子钱飞龙带着嫡系和死党闯进内宅，不容分说把尚然威是人头砍下，把他的老婆孩子家奴怨公，甚至他的亲戚朋友逮一个宰一个，宰一个宰一个，就杀了80多口。等二寨主金针道人司马良发现，为时已晚，司马良的脸都变了色了。哎呦，这你们怎么能这么干呢？啊，你们要干什么呢？大哥纵然不对，毕竟是咱的大哥呀，你们这么做未免太过分了吧。赖皮僧把眼睛瞪，你怎么的吧，你想替大哥拔号啊？是不是想跟我对着干？司马良一看这口气不对劲儿，这帮人杀人眼睛都红了，我要再说下去我也够呛了。一看他们结成了死党，人多力量大，我孤掌难鸣啊，所以金针道人就不往下说了。这一切一切全听赖皮僧宝元的，这宝元吩咐一声把尸体全拉出去，把尚然威的脑袋留下，拿油纸包上，这边有用，肯定对方不能答应，到时候我这人头还能派上用场。之后呢，他们重新进行了分工，把偏副寨主、小寨主、大小头目都召集起来开了个会。这宝元当众宣布说，尚然威吃里扒外，按照山规我们把他清除了，他是罪有应得，哪个不服你站出来，站出来，谁敢呢？心里不服嘴也不敢说呀。一瞅这宝元是个杀人的魔王啊，就这么的谁也没言语。好，既然大家服气儿了，在心往一处想，劲儿往一处使，从现在开始贫僧就是遮天山总辖大寨主，我就接替尚然威的位置，二寨主依然是金针道人司马良，三寨主是我最好的朋友铁掌踏山熊陆朗，这是你们新升任的寨主，大伙拜见。
没说吧，陆朗就是投奔赖皮僧来的，赖皮僧对他特殊的关照，结成死党啊，没有死党怎么能行呢，就缺少左右手了。就陆朗高兴，舔着胸脯往那一站，大小头目喽啰兵拜见三寨主，那么四寨主还是金毛狮子钱飞龙，叭叭叭宣布完了，让喽啰兵大小头目下去，他又回转中平大厅，接管了兵符令旗令箭，往正座上一坐，撇着嘴，他是当家人。二寨主金真道长司马良一看呢，心里不忿，但不敢说呀，现在基本都是他的人了。二寨主假装在这乐呵着，哎，你们爱听什么我就说什么，或者我少说两句，听之任之吧。这就叫各揣心腹事，尽在不言中。包括那金毛狮子钱飞龙也不服气儿。钱飞龙一琢磨，怎么的了？我在折天山这么多年了，熬，我也能熬上一层去。我应该是三寨主。陆朗半截腰插一杠子来了，山不动绑不摇，就做了第三把金交椅，反倒在我头上，这口气实在出不来，但也敢怒而不敢言。这就是山上发生的一切。那么他们知道不知道给安国义下药呢？当然知道。陆朗跟赖皮僧是好朋友，无话不谈呢，把这事儿都跟赖皮僧说了，还告诉赖皮僧，很可能水泊梁山的人没完，还得找他山寨上论理。行了行了，交给我吧，我有办法对付他们。于是就发生后来的事情。闲言少叙，书归正文呢、啊。单说古上早失钱众人，一看尚然威死了，这才明白，如果尚然威活着，不会是这个样的。尚然威绝对不会同意，一定是他们呢意见不合，互相拼杀，尚然威被他们给宰了。大伙就问石谦，我石谦，你点子最多，事到现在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我说各位啊，这是逼的，事到了现在了，只有拼个你死我活，众位随我攻打遮天山。